吃备。哦，这个大肉。哎，像不像公鸡上面的冠子？看一看，这个是做刺身用的。今天呀，吃它一个，煮着吃，可能肉有点老，知道吧？下面的这个都不吃。吃刺身的话，特别紧致，特别的脆，肉质。煮着也特别好吃，别说。行。听说啊，这玩意儿在青岛泛滥了，但是啊，没两天又没有了。其实啊，我总结一个道理，这玩意儿在海里面叫海星，只要是上岸，那它就是海鲜。还泛滥，那咋可能嘛？鄙视人不？把我们这吃货放哪里，对不对？哎呀，这个字，黄澄澄的，好香啊！哎，这应该是个母的。哎呀，海星啊，真太香了。就这个海星啊，只吃这里面这个膏。太香了。哎，出来吧。哎，面熟了，嘿嘿，吃个海鲜，润润嘴呀。这大扇贝肉过瘾吗？把辣膏给去掉。咱家的扇贝肉啊，个个都带膏。如果你也喜欢吃，视频下面黄色购物车99十包还给你包邮到家。好吃，又鲜又嫩。太过瘾了，再来一个。好吃。这个八爪鱼真大，我的天，你看一下这个头。这个大米也太多了，我的天。哇，这头里面全是大米啊，都是籽啊。哎呀妈呀。好香。这一个人够了。快点，如果你也喜欢吃八爪鱼，给你看一下咱们家的熟食迷你八爪鱼，回家呀加热一下即可食用，不再需要放任何佐料，就是去过牙齿去过内脏的。我的天啊，这满满的一包，哎呀都装不了了，这满满一大碗，一家人啊还足够吃了。味道啊鲜香麻辣，肉质啊特别紧致 Q 弹。如果啊你也想吃，想玩黄色购物车，或者说来我直播间都可以。开饭了，嘿嘿，先吃个小生蚝。肥不肥？嘿嘿，个个都是小胖子。哎呀，补一补回家。小媳妇说，如果你也想吃啊，视频下面黄色购物车99十斤，给你包鲜包活包肥，给你包邮到家，一斤5个。回家冷水下锅，水开煮个两三分钟即可食用。料子，老鲜了。吃个迷你八爪鱼，嘿，一天不吃浑身都难受啊，小光头。这大头，哎，我的妈呀，这都是八爪鱼的籽啊，老香了。
朋友，如果你也喜欢吃半掌鱼，给你看一下，咱们家有熟食迷你半掌鱼，是不是？锯过头，锯过牙齿呢？你看一下，哎呀，这一波的量，我的妈呀，那一大碗都装不下了，一家人啊，还足够吃。味道呀，鲜香麻辣，肉质啊特别紧致 Q 弹。如果你也想吃啊，视频下面黄色购物车或者晚上来我直播间，都可以买得到。猫眼佛，看着它的黑色的地方，你晕不晕？嘿，起个大的。哎，我靠，断里面，你出来，哎呀，出来，这是猫眼螺的膏，它没有肝，没有内脏，可以直接吃，特别香，头顶的大肉啊，特别紧致。你看这种回家啊，清蒸、红烧、涮火锅、辣炒都可以。如果你也想吃，视频下面黄的购物车过来来我直播间都可以。猫眼螺，哎，别打，别断，别断，这是猫眼螺的膏，特别香，这是公的，母的呢它是黄色的膏。如果你也喜欢吃猫眼螺，视频下面黄的购物车，给你鲜活发货，鲜活包邮到家，回家呀，红烧、清蒸、辣炒、涮火锅都可以。开饭先吃八爪鱼，这大米very good， 哎呀，炸了花。太香了。朋友，如果你也喜欢吃八爪鱼，给你看一下咱们家的熟食迷你八爪鱼。回家沾染一下就想食用。你看这满满的一包，我的天，这一大碗都装不下了。我的天，有点去过牙齿、去过内脏的味道啊，鲜香麻辣，肉质特别紧致 Q 弹。如果你想吃，视频下面黄的购物车，或者说来我直播间都可以。吃个派大星，这里面的糕啊，老香老好吃了，我特别喜欢吃这里面的糕。哎呀，哎，打不开你，真香！哎，就吃它这里面的糕就可以了。派大星的糕真的太香太香了。在我们海边呀，吃海星啊，直接清水煮熟，直接可以吃。小八爪，大米哦，这个非常香。哥，你这八爪鱼怎么做的？这么香，我也想吃，就是不会做。哎，老妹，想吃八爪鱼不会做，简单。给你看一下咱们家的熟食迷你八爪鱼，都是去过牙齿、去过内脏的，回家加热一下就在食用。你看一下，哇，这包太多了吧。这满满一大碗装不下了。味道鲜香麻辣，肉质特别紧张紧致 Q 弹。如果你也想吃啊，视频下面黄色购物车或者来我直播间都有。嘿，